大家好，我小郭，又和大家见面了。这是俺邻居送来一个别墅的跳灯灯，说不亮了，不大亮，亮的不大黑，晚上，让大家看看体型，也不小，差不多200多，好大家伙！这是别墅灯，咱给它打开看看啥情况哈。咱首先把它这个底下给它拧开。这还有个螺丝，好，这边有个开关，再拧掉它。里边一节大电池，让大家看看，老化了。给它打开了，它这是磷酸铁锂电池，多大？板子是多晶硅的，多晶硅板子，应该是35×123的，厚度是6毫米的钢化，电池倒不小，差不多200多。咱看看电压哈，或者给它测电压啥情况。好，让大家看看，这是给俺邻居修好了他的那个别墅灯。大概原来是电池没电了，充不进电了，不照太阳的地方，然后充的电也慢。它那个功率很低，让咱给它并了一个。大家记住，这俩是并联的。并联，它的电压不变，电流增加了，所以它充电速度都快了。这个电池不小，磷酸铁锂，应该有空的，不是纯的，轻巧。看看，我现在给它充电了，正极限、负极限，正好充这个板子哈。大家看看，从这正好顺过来了。看，现在明了，因为我把这个线给松动了，这样的关了。关了，现在接上了，接完灯后都灭了，让大家看看。它有延迟，它这个灯看灭了不？有延迟，这样就是别墅灯。我给大家扶起来，让大家看看哈。好，我给弄好了，让大家看看。还没组装好嘞，先让大家看看大体。其实就是个灯罩，里边是 LED 灯，灯珠咱不知道多少，就那俩板呢，其实就是给它接了一个板呢，焊了根线，延长线。就是咱要把那个太阳能板放在阳光底下，因为它这个太阳能灯是固定死的。你看这个灯罩，这个底下这个是直接拧在这上面的，所以说它灯板子在那放着，充电慢，你不管在哪它没法移动，所以咱接一根线可以把它移走。把灯珠打开，让大家看看哈，看看上灯珠。不明，这样灯珠它因为它在充电状态下，看看因为都在充着，在这连着电呢。连电的情况下，它这边这个开关看到什么？这点小开关不起作用了。咱把这拔开，它就起作用了。大家记住，正极拔开、负极拔开都一样的哈。有延迟，大家看一下我，灯都没亮了。看，因为现在这个开关就能用了。其实晚上也挺亮的，看，再看看小 LED 灯，看有延迟，不是我不能用，它有延迟。大家看这灯咋样？200多块钱，其实也挺贵的。咱只是给它修一下，加个板子，也不贵，加了一个小太阳能板。这样的话，咱又延长了3米的线，可以把这个太阳能板移出去。好，等咱组装。好，本次节目结束，
有什么不懂的，希望给小郭留言或者私信小郭，欢迎大家观看，拜拜。